滑行道上，联合航空1号班机机长此时正在驾驶舱中等待起飞许可。当他的目光投向夜空时，远处的一架飞机引起了他的注意。毫无疑问，那就是正准备降落的加拿大航空759号班机。很快，一股不安的直觉瞬间涌上心头，那架飞机的轨迹不对啊！联合航空机长眉心紧皱地喊道：“正常情况下，759号班机此时应该沿着28号又跑到中心线飞行，但眼下那架飞机的着陆灯显然是冲着滑行道来的，而滑行道上停靠着的4架飞机满载着1000多名乘客。如果759号班机继续错误降落，那么后果将不堪设想。”机长立即在公共无线电频率用一种掺杂着震惊与急迫的语气向空管发出警告：“这家伙要去哪？他马上要降落在滑行道上了。”可由于没有使用标准航空术语，导致空管不知道是谁发出的信号，于是自言自语地说道：“谁在说话？”与此同时，1号班机后面的菲律宾航空115号班机打开了着陆灯，试图进一步提醒对方。从机场监控画面我们可以看出，加拿大航空759号班机以大约30米的高度飞越了联合航空1号班机。直到此时，759号班机2名飞行员才反应过来。机长第一时间执行复飞程序，飞机开始满推力加速。可这毕竟是一架空客320，由于惯性，飞机又继续下降了一段距离，才开始重新拉升。根据双方飞行数据显示，759号班机当时的最低飞行高度距离滑行道为18米，而菲律宾航空115号班机的垂直尾翼高度约为14米。也就是说，两架飞机之间的距离仅为3到5米。如果759号班机机长复飞时间晚5秒钟，那么就会和至少2架飞机发生碰撞。剧烈爆炸后，快速飞行的残骸也会射向1号班机以及排在末尾的1118号班机，从而引发连锁爆炸。事后有相关专家经过推算，这一灾难将发生在30秒内。5架飞机爆炸产生的冲击波足以将约1150名乘客在几分钟内烧成灰烬，世界10大最惨重空难排名也将迎来更新。好在这场灾难并没有发生。片刻过后，759号班机重新降落旧金山国际机场。2天后，美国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在联邦航空管理局的帮助下开始调查此次事故的主要原因。14个月后，也就是2018年的9月25日 ，NTSB 发布了最终调查报告。文中指出，759号班机机组在执行起飞前简报时，由于过分关注天气，从而忽略了旧金山国际机场28号左跑道因施工关闭的信息。但调查员注意到巡航期间区域管制曾再次提起此事，也就是说机组是知情的，但为何最后却又忘记了呢？进一步查看2名飞行员的飞行记录，结果发现机长已经连续工作了12小时，副驾驶的时间则为19小时。同时2人的生物钟是基于多伦多的时间进行调整。事发当时已经是凌晨3点左右，正是人最疲劳的时间段。结合驾驶舱录音，更是印证了这个猜测。众所周知，疲劳驾驶会导致注意力严重分散，使得飞行员无法专注于降落程序。那么本应起到监督作用的副驾驶当时又在做什么呢？原来在自动驾驶断开后，他的任务就是设置复飞高度，并按照机长要求设置跑道航向。然而由于无法立即记起28号又跑道航向，只能低头查阅航图。当他抬头时，虽然感觉到了异样，但由于驾驶舱资源管理培训的缺失，导致他没有向机长提出质疑。紧接着机长便又让他和空管取得联系，这也间接打消了副驾驶的担忧。此外，最后时刻如果机组正确设置了 ILS 频率，那么通过飞行显示器就会及时发现飞机已经偏离至滑行道。至于空管为何没有发现这一致命问题，原来当天塔台内仅有1名空管值班，多架飞机需要同时起降的情况下，便疏忽了对于759号班机的监督。为了防止类似事件再次发生， NTSB 也提出了一系列建议。首先升级驾驶舱警告以及塔台警报系统，其次改进跑道关闭标识，第三改进飞行时间管理政策，确保飞行员拥有足够的休息时间，最后加强空管值班配置，高峰时段塔台内至少有2名空管，以提高对机场交通管理的安全保障。每一次小错误的避免都可能挽救成千上万人的生命。那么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还是那句话，祝愿每一架民航班机都能平安着陆，出行的人们都能平安归来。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